喂。喂。大家好，我是黄廷玉，是刚唱第二首那个生长痛的那个人。然后那个投影幕要切一下。好，谢谢。然后现在很紧张哦，因为这首歌的原唱他都会去看人家 cover 的怎样，就是影片上到 YouTube 上面去留言，所以好紧张哦。好，那你讲好了。那我是刚刚唱蝴蝶的杨文，好，那我们带来这首《香味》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四处徘徊，想谁？渴望一解心底的寂寥，卸下防备，沉醉，跨越理智线边缘，各取所需，也无所谓。温度一秒瞬间的飞跌，摸索如何才能不离谁，从迷途一蹴而就抵达终点，不迂回。暗坠轻轻滑落我指尖，叹息细微地回到耳边，犹如那忘不掉的香味，多想念。整夜无眠，都靠着谁的肩？